可是我已经答应刘毅要陪他回东北老家了，我得赶紧去赶飞机。不许去！你当我什么呀？你打算瞒我到什么时候？我行得止坐得正，我凭什么要退出？打不着火了，门怎么打不开了？吴福武，还有更大的量，只要我知道他在哪家医院，我就一定有办法见到他。真名叫柳